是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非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我们讲，这个普贤行愿品当中呢，前面讲了第13个，12个大愿吧，就是以广大的二法愿。那么今天呢，就是讲那个第13，以这个修心法，那就是以修心妙法二法愿。那么这个颂词当中就是清净一切善业力，吹灭一切烦恼力，降伏一切诸魔力，圆满普贤诸行力。就是讲这个颂词。这个颂词呢，在字面上讲就是很简单，就是清净这个三业，吹灭烦恼，然后降伏魔力就是降伏魔种，圆满这个普贤行愿的威力。就是也就是说，这个首先就是第一个就是清净一切善业力的话呢，那么就是我们这个众生就是无始以来为什么漂泊在轮回当中就其实是这个以业力的这个支配下就是扭转这个生死那么这个一业当中的话呢，就是按照俱舍论当中所讲的一样，就是三业和不三业和还有这个不动业就是不动业。那么我们的这个业没有清净之前的话呢，就是不可能就是获得这个解脱。要清净业的话呢，就是先从不清净的这个恶业就开始呢，就是要得以这个清净，就是得以清净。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首先要就是我们知道是这个所有的这些这个善业呢，就是要就是积累，然后呢就是恶业呢，就是要这个清净。那么善业积累的这个方式呢，是多种多样的。就是我们在这个实践当中就是这个积善业呢，就是有很多很多的这个途径但最主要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发愿我们知道这个发愿呢，这次也是通过讲普贤行愿品以后，希望我们很多佛教徒呢，就是以后会这个发善愿就千万就是不能这个发恶愿就是不能发恶愿，否则的话呢，我们这个短暂的这个人生当中就是的确是就是不值得就生命是很脆弱的，在这个世界上能住多长时间呢？就很难说的。以前那个天锡在就是宋朝时候的一个比较著名的这个医生，他所翻译的一个经典里面呢就是这个什么这个白瑜伽这个经，就是他经有这么一个经典。那经典里面就是说了，就是说是这个随地地上飞九州，可与人生命不减就是意思就是说呢，一滴水就是掉在地上的时候呢，实际上这个不可能就是存留有很长时间的就很快的时间里呢就会这个干了的，就是干了的。同样的道理，我们人民的这个生命呢，在这个地球上呢，就是存在的这个时间呢，不一定很长的，生命就是极其脆弱。我们每一个人的可以看得出来，就表面上看呢，每个人身体健壮就各方面都是很不错的。其实呢，就是活在这个世界上呢，就是真的是像一滴水一样的就是合适这个出现阳光的时候呢，就是它会这个无翼而飞的。就是同样的，我们的这个生命的话呢，就是也是稍微就是四大不调或者是以各种业力现前的时候呢，就是会这个离开这个世间的。那这样的话呢，我们这样的这个短暂人生呢，就是利用起来，一定要就是发这个善愿，至少也是每天都是发一种这个善愿，就是尽量就是不发这个恶愿就是心持这个善法。这一点，我想我们这个学了这部普贤行愿品以后呢，大家也应该有一种这个生活上的这个改变以前呢，就是你就不喜欢念普贤行愿品的话呢，通过这次的学习以后呢，以后至少也是
就一天呢，就是能念一遍的话呢，其实你们可能有些人念得比较快啊，念得比较快的话呢，应该是这个几分钟就念完啊。就我们平时这样的这种念诵呢，就是也不到这个10分钟就已经念完了，就是所以我想呢。如果其实一天如果自己真正珍惜的话呢，就是念一个普贤行愿品的时间呢，可能谁都有啊，就是包括我们这个如果出差的话，那就是坐车也好，乘飞机也好，哪里都就应该在有这颗心思的话，那就是随时都应该是这个可以的啊，就是应该是可以的。以前我认识的有一个这个老出家人呐，就是然后当时是那个文革期间，就是文革后面，然后他那个就每天都是在开会的时候就是就开始读，就是后来我看到的是结果是这个外面是这个毛泽东语录，就然后里面是普贤行愿品，就是别人都看不出来，就是因为他就稍微那个就是不是很明显的，但是外面就是很明显的，就是它有个小册子，就这样。在那个时代的时候呢，就是有些人的就一直是后来我看的是他那个下面的这个每一页下面的是，因为每天都是不断的，就是他念了好几十年的是全部都已经默然了，就这样，就真正他就每次都是就是用一种这个就这种书印啊，就是他的就是每次做戒主的这些地方都是完全已经默然了。其实有些人是有恒常性啊，就是有恒常性，就是天天，即使在那样的年代当中的话，那就是有些人还是坚持这个下来啊，就是坚持这个下来。我听说还有一个人呢，他在那个会背普贤行愿品啊，就是会背普贤，后来呢就是被关在监狱里面，就是在监狱里面就是念了10万遍普贤行愿品，就是也有这种说法啊，就是念了10万遍普贤行愿品。也是有这个说法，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就是讲到了就是一切的这种这个业力啊，就是藏文当中的话呢，就是一切注意，就是亲近一切助业力，就是一切所有的这个，那这样的话可能更好解释一点，就是所有的，比如说这个不善业啊，就是就我们这个有很多的这个不善业吧，就是这个身口意就是塑造的，就是各种恶业啊，就是这些恶业呢，就是全部都这个清洁。三界经当中也讲了，就是说是若生这个无恶业，口业也无恶啊，就若生这个无恶业，口业也无恶，然后这个一业细清净，急速至涅槃，就是很快的时间当中呢，就是得到涅槃。意思就是说，这个身口意清净，身口意不造业的，就是这样的人呢，就是那么就是很快就得到涅槃。也就是说，身口意就是所造的一切业呢，就是清净，就是变成这个善业啊，就这是第一个发愿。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说吹灭一切烦恼呢，就是让在我们这个生生世世当中呢，就是摧毁这个就是根本烦恼和这个睡眠烦恼啊，就是这个小烦恼和这个大烦恼。就是昨天的有一个人不是小烦恼嘛，就是为什么叫小烦恼？就是3个原因当中啊，就是第一个是这个来源，第二个、第三个就是说这个什么诸缘呐、相应呐。那么同样的，我们这个一切的这个烦恼就是比如说贪心、嗔心就我们终生无始以来的是扭转在这个轮回当中，最根本的就是首先是这个不知取舍的这个无明，然后以无明的这种这个覆盖下，就是以它的趋势下呢，就是终身就是对可爱的对境升起强烈的贪心，对这个不愿意的对境呢就是升起就是像这个猛火一般的这个嗔恨心。那么这样的这个烦恼呢，就是对我们这个轮回对我们终生就是扭转轮回来讲是成为一个主要的因。然后我们发愿呢，就是通过这个这个观这个无常也好，观这个无我也好，就是那么佛陀的这样的这种妙法来，然后呢，就是把所有的这些这个根本烦恼和睡眠烦恼呢，全部就是摧毁无业，全部呢就是无有任何的这个能力就这个烦恼的能力都没有了，就是三业这个恶业的这个能力，业和烦恼，业和烦恼，按照居士人的观点呢，前面是业，就是这个业和烦恼的话呢，就是轮回的这个根本就是轮回的根本。
那么就是摧毁一切这个烦恼呢，然后这个相互一切诸魔力啊，就是这种魔呢，因为我们就是经常讲这个四魔，就是所谓的这个四魔的话呢，什么这个云魔这个还有这个四魔和天魔，就烦恼魔吧，就是那么烦恼魔前面已经讲了，就是那么这里讲的这个三种魔。就是对这个无影的，就是单着的这样的这个云魔，然后呢，就是我们这一世呢，就是离开的，就是这种这个死亡魔，还有呢，就是每天都是有这个天界的这个魔王波旬当就是对众生呢，就是射这个贪嗔痴的就五种这个箭就是射这个五种箭的，这叫做是也叫做是天子魔那么这些魔是怎么样怎么样这个摧毁呢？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就是通达了一切万法，就是无有这个所愿就无有所愿，一切这个就是触达的法呢，就是全部就是具作为这个空性的话，那就是对这个蕴的执着这个消失的。然后一切这个刹那呢，就是一切这个性的这种刹那呢，就是在本体当中也就是就远离这个细论，就是逆系寂静那这样的道理呢，就是可以就是摧毁什么？就是摧毁这个四魔就是无死无灭，就是最后到就是无死无灭的。然后就是通过这个修这个大乘的这个大慈大悲心就是按照米拉这本专辑里面所讲的那样的，就是一方面就是所有的这种魔种呢，就是认识为自己性的本性，同时呢就也对这个一切的这种这个非人一切的这种外魔呢，就生起就是就像佛陀当年这个成佛的时候，就是对这个魔种呢，就是生起极大的悲心，结果他们的这个所有的这个剑呢，就是变成了这个花蔓一样的，就变成这样的，就是这叫做是一种大慈悲心呢，就是降服这个天魔通过这三种这个修法来，就是进行呢，就是摧毁就是世间当中的一切的这种这个魔种就是一切这样的这个魔种就摧毁就是降服就是一切魔力。然后这个业力也没有了，烦恼也没有了，还有这个魔障也没有了。我们平时讲的是业障、烦恼障，还有这个魔障就是这三种障碍就已经就是加以这个摧伏。加以摧伏以后呢，就是圆满普现诸行力。那么这个圆满就是普现菩萨的这种这个大愿力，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六度万行的，就是所有的这些善业就是普现行愿品当中所讲到的，就是这个发愿的这个功德。那么这些这个功德呢，就是一定要就是圆满就是也就是说呢，我们从这个发菩提心，然后呢就是积累阿种这个资粮，那么就是心持就是六波罗蜜多的一切的这些这个普贤菩萨的这个大愿当中，就是所讲到的就这些这个愿呢，就全部要得以这个圆满。就是我们就是心行修习这个实修法当中也是讲了这个十大愿吧，就是大师父的这种十大愿有朝一日呢，就是用我自己的这个血肉来就是利益众生有朝一日呢，就是但愿我的这个就自己的这个一切的这种这个行为呢，就是帮助无量的这个众生等等，就是这样的这种这个十大愿就普现这个十大愿也好，就是大师十大愿来这个圆满就是一切的这种这个行为。那这样的话呢，其实这个偈颂里面呢就是所有的这些普现行愿品的这个原理就是原理都是可以这个归纳的就归纳的。以前上师主义宝去这个印度金刚座的时候呢就是好几天的是那个转那个佛塔，就是转佛塔的时候呢，就念这个偈颂来，就是一直这个转就是法王就是说了，就是说整个普贤行愿品的所有的内容呢，就是也可以包括在这个偈颂当中。后来上师如意宝大概是在那个90几年的时候呢就是为这个将来的学院的这个4年的计划呢，就是也是依靠这个偈颂来就是制定的就是当时法王说那个第一个是亲近一切诸善业呢，因为我们这个拉荣佛教大学呢，就是其实分那个4个方面，就是当时法王要求一个是这个居士学院，就是还有呢就是尼宗学院，然后这个汉森学院和这个大森学院，就是以这个4个学院4个区就是来分的话呢，那么就是第一年呢，就是将这个白业经，就是这个白业经的这个内容的这个所表达的这个意思。
思呢，就是说这个亲近一切这个善业力，就是因为一般这个在家居士的话，那就是那么这个心持善法啊，就是亲近就是无始以来塑造的这些业障啊，就是这个为主的。然后那个尼宗这个学员的话呢，就是为他们啊，就是为他们呢，就是宣讲这个如菩萨这个心论啊，就是为他们如菩萨心论。然后这个吹灭一切烦恼呢，因为这个依靠如菩萨心论呢，就是贪嗔为主的一切的这个烦恼呢，就完全可以这个吹灭的。就是所以就是第二年呢，就是讲了这个如菩萨心论。然后以这个金刚相目中呢，就是金刚相目呢，本来也是我们的这个名称叫做这个相伏魔种，就是然后呢，就是也叫这个金刚相目中。那么这个呢，就是相伏一切诸魔类，就是诸魔力，以这个词的这个意义呢，就是宣讲这个大梵王王啊，就光明藏论，就是当时讲了。然后那个就是大僧这个学院，就是为他们呢就是就宣讲了，就是这个上师心地啊，就是上师心地，就是第4年呢，就是宣讲这个上师心地，就是也意思呢，就是表达这个圆满一切普贤力，就是到了最高的时候呢，就是已经成了这个所有的这些这个发愿呢都圆满了。其实法王最后的这个4年，这个就圆满了以后的话呢，就是基本上没有再讲就是比较大的这个法了。就是后面虽然讲了这报心论和大圆满前行，但是这是基本上念传承而已，就是没有这个像前面的这个4年一样，就是法王当时刚开始的时候也说了，就不管怎么样呢，就是我发愿就是就为了就是表达就是这4个4句这个意思的话呢，就是为这个学院的这个4种弟子呢，就是做这个4年的计划。那么完了以后，就是以后的这个去向呢，就是谁也无法这个固定。就是后来呢，就是的确也是就我们这个在座的很多比较这个法王的这个老弟子吧，就是这些呢，就是都应该是清楚的啊，就是当时法王怎么样说的，就是这些话呢，就是大家都是会这个记忆犹新的。因此呢，我们在想啊，就是的确是这个以后啊。就是自己不管是朝拜一些僧山也好，拜见就是高僧大德也好，方王也讲过。然后就是去哪里就是发愿的时候呢，最好是念普贤行愿品和大圆满这个记到过这个发愿文啊，就是像这些这个原文就是要全部这个念完。如果实在是没有时间或者是来不及啊，那这样的话呢，就是只念这个寄诵啊，就只念这个寄诵。我看我们今天大家一起念3遍吧，就是这个怎么念啊？来，你们谁当魏老师？请怎么？亲近一切善业力，吹灭一切烦恼力，降伏一切诸魔力，圆满普贤诸贤力。亲近一切善业力，吹灭一切烦恼力，降伏一切诸魔力，圆满普贤诸圣力。亲近一切善业力，吹灭一切烦恼力，降伏一切诸魔力，圆满普贤诸心力。怎么？咱问你们怎么样的？雷吉多那那么，将牛毛多那个那就没事。的解多那多没让人讲，上不学白多那做不来事。的解多那跟着到学讲，牛毛多那跟着就不来事。的解多那多没让学讲，学白多那做不来事。雷解多那跟着到学讲，牛毛多那跟着就不来事。的解多那多没拉西讲，藏波学贝多那做不了学的。可以哦，你们还是韩语、藏语都精通。啊，不错啊，以后就不用翻译了。哎呀，就经常这样发愿，好不好？
这是那个就讲，讲什么讲，讲对，还有啊，就是这个后面呢，就是意思是说，就是这个就这个讲普贤行愿的这种为胜利，普贤行愿的为胜利的话呢，那么就这个颂词主要是摧毁了就是唯品的一些这个力量，因此呢，就是这尼波罗蜜多就先说了尼波罗蜜多，然后得到这个第九地菩萨的时候呢，所有这个十方诸佛都是对九地菩萨呢有3秒这个智慧的赞叹词，所以呢就是叫做是这个三慧地就是3秒智慧，就是所以叫这个三慧地。因此这个就是应该是第9地是吧？那么对。不懂的对9地就是应该就是讲这个道理。然后下面呢，就是说我们这个课本当中就是第14个就是以广大事业而发愿，以广大事业而发愿。那么这个广大事业而发愿呢，就是分2个颂词就首先第一个颂词，普冷清净诸刹海，解脱一切众生海，三轮分别诸法海，能生深入智慧海。就是讲这个道理。也就是说呢，就是首先第一个道理呢，就是说就是祈愿就是所有的这个器世界呢，全部都像那个极乐世界或者说是东方琉璃世界那样极其的这个庄严，这个清净就是所有的，其实像微尘这个那么多的这个就是入海的就入海的这些刹土的话呢，就是全部这个像极乐世界也就是说这个七宝就是为地然后呢就是以这个各种这个是把功德税还有这个金银财宝的整个这个装满就是世界卢各大陆就所有的这些庄严呢，全部我们在讲那个这个无量寿经里面就是所讲到的那样，就是整个这个世界上的，我们在发愿的时候呢，就心里面应该这样想就世界上是有无数无边的这个世界，这些世界呢，不要就是像我们现在这样的就是看到就是全是这个乱糟糟的，就是肮脏不堪的，每天就是大外生也是就是一会儿就是有出现灰尘，一会儿就又出现就是乌云，就是各种这个不吉祥不愿意的这个景象呢，就出现的，而不像这样的，就是像完全是这个像极乐世界一样，就是一切的这种刹土呢，全部都这个庄严这个清净，就是这是这个发愿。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说解脱一切众生害。那么就是这是主要是愿那个七世界，就是祈愿，就是整个这个世界上所有的这些六道轮回的这些众生无量无边的，就是像这个如大海一般的，就是无法用这个我们的用智慧来去测度它的这个圣光的这样的这个众生，就是数呢，全部都依靠这个佛陀的这种这个加持力，众生自己的这个善业力呢，最终就是通达了这种无我的这个智法，所有的这个业和烦恼就一并呢就是遣除那么就是在这个六道轮回当中呢，就是随意的，就是获得这个解脱，享受呢就是无量无边的这个法门，而具足呢就是如海般的这个佛法的这个这个种种功德就是应该这样想。我们现在这个世界上呢，就是哪里都是这个众生就是有那么多的旁生那么多，恶鬼那么多，地狱那么多，人也是那么多，就是到城市里面去，好像全是这个人一样的，就是感觉。那么我们发愿呢，就是这些有情世界的所有的这些众生呢，全部都是离开就是自己的这个身心的痛苦身心的这个烦恼最后呢就是从中这个获得解脱，就像这个极乐世界一样的，就是所有的这些这个有情世界的话呢，就是都是各自就是享受这个法乐，而这个身心的这种烦恼痛苦呢，就是念
连名称都是就是没有听到的，而我们心里也可以这样想啊，就是有情世界全部都就是所有的无量无边的这些呢，全部都获得这个快乐清净啊，就是得到这个解脱，就是啊这样来这个发愿。然后就是说，这个善能分别诸法害，也就是说，所有的这些人啊，所有的这些众生的话呢，都能就是通达无碍。边北就是一切这个佛陀的这个教法和这个正法啊，那么佛陀的这个教法和正法呢，就是可以就是就是我们这个三藏十二部也好，或者说是这个三学就是三学就是当中就是可以就可以这个包括的就是三藏三学当中可以包括的。还有呢，就是真正的这个佛法的精髓的意义呢，就是智慧啊、悲心啊、信心啊，还有呢就是这个菩提心啊，就是等等。那么这些内容的话呢，愿所有的众生呢，就是全部就是心里面已经获得就完全就是通达了，辨别就是善法，就是不但是辨别，而且自己呢完全已经得到了，并且呢就是这种有理的这个善法呢，就是不断的就给外面的这个所有的这个众生呢，就是进行做这个法布施就是我们心里面也想到，我们现在世界上是很多的这个众生呢，就是没有遇到佛法，即使遇到佛法呢，也不是真正的这个佛法，就是表面的一些这个佛法，就其实希望呢，就是他们都能真正就是牵除一切这个烦恼痛苦的这个妙法，就佛法当中也是真法是很重要的。我们为什么经常这个讲经说法是那么这个重视听经闻法是为什么那么重视呢？就是所有的这个佛法呢，就是其实是佛教的这个精髓呢，不在为这个寺院，也不再是我们这个书本了。这个书本的是，你看大藏经就对了多少不是多少不是的话，那终身的这个真正你没有通达它的意义的话呢，就没办法这个牵住内心的这个痛苦和烦恼。如果就佛经里面的这些内容呢，就是其实是这个诸佛菩萨的这个就是心里所通达的。为什么用这个诸法海就是为什么说是用这个法这个像大海一样呢？在我们这个世界上呢，有无量无数的这个佛陀和菩萨和阿罗汉就是像这个大海一般，就是无法测度的非常多的。他们的心相续当中法是什么呢？就是这个佛法，佛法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所谓的慈悲心所谓的菩提心所谓的无我的这些境界这些都叫做这个佛法。你们认为是所有的佛法呢？就是这本书，就是这个什么，就是佛法心生的话呢，就拿几本书就可以，就是算是佛法心生。其实也不是，就是真正的佛法就是我们在正法就比如说一个三知识的心里面有大悲心，三知识心里面有菩提心的话呢，那么就这种菩提心呢，其实无量无数的这个菩萨的心相续当中有的。那么这些如海的这些佛法呢，就是但愿我们每一个众生呢，就是得到。就是每个众生都是就是得到。我们发愿的时候也是普贤行愿平等的这个内容呢，就是特别希望呢，就是很多人真的就是完全就是明白。如果谁得到的话，那这个普贤行愿平的这个愿呢，就是已经现前了就是愿现前。所以这个三轮分别诸法海，能生深入智慧海，而且呢，就是所有的这些众生呢，就是真正让这个深入这个佛陀的这个智慧就是佛经里面也讲了，华严经里面讲这个深入经藏，就是入海智慧入海。那么这个也就是说让我们这些众生的话呢，就是其实每天都是在分别念的这个驾驭下呢，就一直在这个漂泊就是扭转，就是烦恼痛苦。我们祈愿呢，就是每一个众生是真正是入于这个佛陀的这种这个大愿经智就成熟作智妙观察智还有这个平等智等等，平等心智就是五种或者是四种这个智慧，今所有智和如所有智的这个智慧，让这些众生呢，就是通过这个积累资粮和就是六度完形，最后真正能获得了这个佛陀的这个入海的智慧。大家知道30诸佛呢，也是无量无边的，这个可以用大海来这个比喻。那么他们这个相续当中的就是这些这个智慧的话呢，就是也是没办法，我们用这个反复的一个这个分别念和这个心思来进行揣测就是应该说是无法这个衡量，不可思议的一种这个智慧大海。那这些智慧大海呢，但愿就是每一个众生的这个心相续当中呢，就是无尽的就是获得了。我们众生没有这个智慧呢，就是
辨别能力也是很差的，而且这种智慧也是就是事件的一个小从嘛而已。实际上呢，我们就是很多人特别需要就是佛陀的这个无碍的这个智慧和就是广大的大悲心呢。有了这样的话呢，那么就是众生呢就是不会就是受到就是烦恼的这个折磨，而整天呢就是叫苦连天，就是不会这样的。所以我们讲发愿呢就是一切的这个入佛的这种智慧呢，就是要得到这样的智慧呢，就是在印度的有个别的论师的讲义当中呢，就是说一定要就是长期的一至三知识，听闻这个佛法，然后这个实地修持，最后呢就是才真正就是得到的就是这些智慧的途径呢，就是并不是无缘无故的，并不是我要想开悟，就是你要想开悟，就是光是跑来跑去，今天跑这个上是哪里去，就是求一个观点，后天到那个上是哪里去，就是然后这个吃一块牛肉，就是然后后天又到就是另外一个上是哪里去，就是发心3天，就是这样这个天天都是就是当这个有生的话，那就是不一定就是得到这个无碍的这个智慧啊。其实前边的这些大德们那样的，就是一心一意的，就是精进修持，最终呢就是也会得到了就是很多的不可思议的这些这个智慧啊，就是智慧。那么这是讲的是第这个就入海的这个智慧啊，就入海的智慧。下面是还是科盘是不变的，就是也是刚才这个以广大事业而发愿当中，然后这个还有一个颂词：普能清净诸行海，圆满一切诸愿海，清净供养诸佛海，修行无倦境界海。那么这里呢，就是像那个就祈愿，就是让这个清净呢，就是一切的这种这个菩萨大愿的这个行为啊，就是如大海一样的。那么这个呢，就是说我们前面就是讲的什么这个供养啊、顶礼啊、随喜啊，还有这个清转法轮啊、回向啊，就七支供啊，就是七支供。还有呢，就是像这个菩提心啊、六度这个观心啊，就是这些呢，全部都是这个普现这个心啊，就是普现的这个行为。那么我们也有祈愿我在这个凡是善法方面的所有的这些包括这个随喜也好，供养也好，所有的这些行为呢，就是都得以这个清净了，都是就是像这个前辈的这个大德和诸佛菩萨这个说法愿和说心词一样的。我凡是善法方面的这些所有的这个普现大愿的这个行为呢，都得以这个清净就是都得以这个清净，就是这样发愿。然后圆满一切诸愿海的话呢，那么就是在这个六道轮回过程当中，就是祈愿呢有圆满，就是我的一切的这种发愿就是这种发愿呢，就是应该这个菩萨的这种十万大愿呐，像那个我等大师释迦牟尼佛在因地的时候，就是发了这个500大愿呐，像药师佛呢，就发了这个15愿呐等等，就是那么这些就是发大愿呢，就是非常这个重要的。那么这些发了愿的话呢，就是后来就是我们表面上看呢，就是非常就是难以就是那种这个心词的呢，就是最终还是以你的这个愿力很大的话呢，就是可以这个实现的。好像《华严经》里面也是讲过吧，就是说是若有大发愿安乐于佛法就若有大发愿安乐于佛法，于是难见经通达不为难就是如果这个发了大愿，就是对这个佛法有极大的这种心爱心乐的话呢，那么即使说我们觉得特别就是难以现前的一些对境也好、境界也好，那这样的话呢，就是通达也是不是很难的。就是我们经常说是愿大力大吧，就愿大力大，这是我自己也是有感觉的。比如说我要想就是这个建一个学校的话呢，就是刚开始呢，哎呀，这个是很困难吧。让我有了一个发这种愿的话呢，就是好像是不知不觉的是这件事情呢，就很这个容易就可以这个就是呈现。比如说我要翻译一部论点，翻译一部论点的话，本来是我那天我看了一下那个上师心地，这个上师心地呢，就是确实藏文上是那么多，就是其实这个翻译完的话，那还是不是那么容易的。然后那天我又自己看那个藏文的那个登州佛教史，就是这个翻译完的话，那不简单呐。其实刚开始发愿的话呢，我觉得像我这样的这个凡夫俗子的话呢，有些时候的话呢，就是自己就有了这颗心的时候呢，就可以，就是包括我们在这个学院里面的一些建筑也好，或者是给大家就是共同那个学习也好，很多事情从
个人的这个经历来看的话呢，如果你就心里面就是发了这个大愿，一定要我做一个什么样的这个事情的话呢，就是现在有一些就是说大话的一些企业家也是经常讲，我们做的越大越好，越什么什么，就很多人特别这个爱吹，就是。我这个发大愿呢，就是可能也不是这样的，但确实是也需要有一种，我们就是自己把自己这个萎缩，什么都不行，这个也不行，那个也不行，我还是好好休息吧，不行，好像把身体的事越来越缩的，就是已经，有些人因为就是担心，就是别人说什么，担心身体不好，担心心理不好，就什么事情都不要做，只有就好好的，好像吃饭的时候就肚子慢慢大起来了，然后做事情的时候又慢慢开始缩下去了。那这样的话还是不行的，就是开玩笑啊。有些人打瞌睡的话，那稍微就惦记啊，睡觉大王，印度有个叫睡觉法王，但是他往往都不睡，就是是刚才是我们讲的是这个什么？就圆满一切诸大愿，就是要这个祈愿，就是所有的这些发愿啊，就是尤其是利益众生和弘扬这个佛法的这种愿呢，就是我们这个不管到哪里去，经常这个发愿。如果我实在不会发愿的话，普贤行愿品里面怎么样发愿，我也这样发愿；如菩萨行愿回向品里面怎么样发愿，我也这样发愿。就其实这样的这个善行呢，我们随时随地都是可以的。你在走路的时候、踢水的时候，甚至呢，就是到哪里的时候呢，就有些人是心很善的，就随时都是可以发善愿的；有些人呢，就是心很恶的，就光是路上看到一个人，杀我，所以那个我们就随时呢，就是可以发很多愿，就是发善愿啊。心很善良的话呢，发很多这个善愿；心很恶的话呢，的确就是在随时随地都是开始这个发恶愿呐、说恶语啊，就然后这个生恶心呐，就全是这个恶的，就是包括这个脸色也是经常就是没有一天高兴的，不知道天天都是就是像那个是狼人唐瓦的化身呢，还是什么？就是狼人唐瓦是一辈子都是只是这一次这个什么那个老鼠那曼查拉上面的那个松狮的时候呢，就是说一个叽叽叽，就笑了一次，就是再也没有笑过，所以我们有些道友的话呢，可能就是连这个都没有效果，就连一次也没有效果，那这样也没有必要吧，就是也许可能对确实人会很苦的，就实在是没办法开心。有时候很多事情都是应该还是开心一点好，也不可能就是天天都是笑着，但是呢，就也不是天天都是伤心，天天都是痛苦，就是什么事情都是，应该包括就是身体不好也好，就是很多事情呢，我觉得是永远都是一种这个伤心啊、痛苦啊，就是这样闷不乐、郁郁寡欢，就是可能不太好，就是还是要偶尔呢，就是应该这个如果就是真的不是生气，就是比狼人糖吧还更这个高的一些处理性的境界的话，那就另当别论，就是其他时候呢，还是这个偶尔去笑一笑，也是对身边的人就是得到一种这个安慰，就是下面因为我每次在课堂上说多少笑话的话，那就是有个别一直是永远是这样的，不知道是谁得罪了他，惹了他。普朗清净，我看清净供养诸佛海，修行无倦，精简海。那么就有发愿，就是我们这个供养啊，就是无量无边。世间当中，就是三世如来呢，就是像这个大海一般，就是无数无边的。就是那么我这个祈愿呢，就是在生生世世当中，就是亲近，就是一切的这种如来，并且呢，就是光是这个亲近不行，以这个三种欢喜啊，就是以这个发供养啊、诚实供养啊、以这个什么这个财物供养啊等等，就是以各种各样的这个方式来让这个如来欢喜啊，
包括就是这个诸佛菩萨就是三知识啊，以及这个具有功德的这些这个所有的这个上师长老等等，就是这些呢，就是一一的，就是让他们这个去那无量的这个世界当中呢，就是让他们就是获得这种这个开心的话呢，以这种为例呢，就是自己啊，就也会这个圆满很多的这个资粮啊，就是也会圆满很多的资粮。还有呢，就是最后就是说，我们上面不是有7种这个害啊，那么就是最后这个修行无间境界害，那么就是生生世世就是开始这个修行，在修行的过程当中，无有这个疲劳，无有这个疲倦呐。就我们一般来讲是一个大界的话呢，就是有这个20个就是人数从10岁到就是8万岁之间，就是这样上增这个下减呐。然后呢就是到了18次，就是最后的话呢，就是增上一下，就是总共有20个这样的这个增减的过程，就是一个小节。然后这样的一个小节就是做20呢，就是嗔，就是住慧就空啊，就嗔住坏空，总共有80个这个戒。那么80个小戒呢，就是算是一个大戒。那么这样的无数的戒当中呢，就是上面所讲到的，就是不管是这个发愿也好，就是六度完行也好，一切这个修行的话呢，就是没有任何的这种这个退步，没有任何的屁眼就是没有屁眼。其实我们这个修行呢，的确就是《普贤行愿品》里面就是再三的讲了，就让我们修行多少日子、多少年、多少这个岁月的话呢，就是不要这个疲劳，就是稍微可能有一点就是就是这种的话呢，就是要想起来，就是前世这个诸佛菩萨的这些广大的这个发愿就是佛说诸法永往经里面也是讲过，就是说是这个若欲令众生悉除诸苦恼就是如果众生的这种苦恼要这个悉除，因学无上道，中间莫非是就是说这个如果我们想就是前除众生的这个痛苦，并且呢就是自己要学这个真正的这个无上菩提道的话呢，那么在这个多少劫多少万年中间呢，最好是不要就是褪色，不要这个费事就不要这个退失心性，就是开始这个疲倦了我们个别道友这个即使发心纪念的话呢，有时候是我为什么就是跟大家讲，就是有些时候可能发心确实很累的，但是呢发心呢就是也是对这个菩萨大愿的一种缘起。你这个缘起就是没有创造好的话呢，以后的这个不要说三个阿僧祇劫，就是连基本的就是一生一世的这样的这个行持善法的这个事业呢，就是也无法这个完成的因此在华严经里面呢，你们这个如果有方便的时候就读的话呢，就是有好多地方菩萨的大愿呢，就是不能有这个疲倦就他所谓的疲倦呢，我们看书，最后就是开始已经疲倦了，马上要喝咖啡，就是不是这个意思。就是在这里呢，就是要长期的，要多少时间当中的话呢，的确是如果是众生的事，如果是自己的这个获得菩提的这个大事的话呢，那么我们就是不要有这样的这个放弃或者说是舍弃的这个行为就是所以。在那个如实的这个无量无数的这个事日当中也好，无量无数的戒当中呢，就是不要这个修行呢，就是退失就上面所讲的这些呢，应该说是讲到这个圆满的这个资粮，就是智慧资粮和这个福德资粮就是那么这样的这种菩萨的话呢，就是可以说是马上就是获得了这个佛果，就是那么这个寄送的话呢，就是已经就是降到了就是第这个10地吧，就是10地这个发云地是吧？那么就是他的这个功德就是降到了这个他的功德。那么下面呢，就是我们这个第15个课盘呢，就是第15个课盘的话呢，随诸佛菩萨这个修学而发愿就随着这个诸佛菩萨这个修学而发愿。那么这个随诸佛菩萨修学而发愿呢，就是分2个课盘，就是第一个是随诸佛这个修学而发愿，还有这个随这个菩萨这个修学而发愿。首先是第一个随这个诸佛这个修学而发愿呢，修学志愿吧，就是我们后面的小课盘是以志愿，然后第一个是随诸佛修学志愿，第二个是随菩萨这个修学志愿。那么第一个随诸佛修学志愿呢，在宋词当中这样讲的：三世一切诸如来，最深菩提，最深菩提诸行愿，我即供养圆满修，一菩
以普贤行无菩提。那么这个就是呢，就是说我们这个也要这个祈愿呢，就是发愿呢，就是为乃过去现在的这个一切的这个如来啊，就是如来。那么就是最开始发这个无上的这个菩提心，就是为了天下无边的一切众生发菩提心。中间呢，就是在无数的这个事实当中呢，他们就开始这个心持这个六度啊，就是心持六度。那么这个最后呢，就是获得了成就，并且呢，就是为利益天下，为利益一切众生呢，就是开始这个转了这个无上的这种法轮啊，就是。那么在整个这个一切的这个从开始到就是最后这个用这个佛法来饶益众生的整个这个信愿呐，就是他的这个法愿和他的这样的这个广大的这个行为啊，就广大的这个法愿和行为呢，我都去这个供养，都去这个修学圆满。我们平时发心的时候，也是过去这个诸佛是如是这个发无上菩提心，就是显证这个功德利益这个众生。我也是这个如此而这个发愿啊，就是我们经常也有这样的这个发愿。所以在这里呢，就我也同样的就是供养呢，就是十方三世的一切的这种这个如来，并且呢他们在整个这个从开始到最后这个修学的这个过程啊，我就一一的去这个学啊，就一一的去根据就是不是那个叫德尔小巴杰克真着。대서 서바 기르게 진라당 거던 그때 자당 정감 기kim 천종 정보 진짜 된자 코너로다 손절을 쇼我们念那个世尊仪轨的最后呢，也是念这个偈颂嘛。马旁人不却有个偈颂叫做是得识这这根基都结动，在巴门能见在你彼此来面一些就是真正点着可能的손절을 쇼。这个内容好像稍微有一点不同，但意思就是基本上是一样的啊，就这是我们念诵经里面是有的，就是的的什么。或者等各自才等人就是那么就是往昔的这些如来呢，就是包括你们的眷属、你们的这个庶民、你们的这个差度等等，就是怎么样的话呢？我也是这个发愿，就我也这个修学呢，我也将来有这样的差度、这样的眷属、这样的这个这种这个妙法吧，就是妙法，就是我们对这个如来而这个学的话呢，那么。前辈的这些阿弥陀佛、释迦牟尼佛、药师佛、不动佛，他们怎么样这个发愿的话呢？我也这个如是发愿，总体上是这样的。当然，到你真正你的这个清净差度就是创造以后的话呢，个别的地方呢就是有不同之处，但这个是应该就是不用紧的，因为各自的这个发愿力呢，也可能当时的完全是一模一样的话，那也不一定的。我们发愿的时候是这样的，但是呢，的确我们作为这个无名众生的话呢，应该有一个前面这个引导者。这个引导者什么呢？就是我们这个随这个如来而学。就是随这个如来而学。那么如来而学的话呢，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我这个生生世世当中呢，就是像这个三世诸佛怎么样发愿，他们怎么样这个性子，怎么样利益众生呢？我也是如是的，就是供养如来，然后呢，就是圆满，就是菩萨的，就是如海般的这些行为呢，就是都这个圆满，并且呢，就是我是以这个普贤行愿的，就是无菩提的，而不是以这个自己杜撰的。就像龙门菩萨在讲那个月存菩萨就是造这个入中轮的时候呢，就是他自己是没有这个智慧能力，但是呢，完全是这个依靠这个龙门菩萨的这种智慧力呢，就是开始造这个轮点，他是这样讲的嘛。所以我们这个凡夫众生的话呢，那么就是怎么说啊？就是自己是完全是按照那个。佛的这种名义的话呢，有一定的困难。中间呢，就是需要有一种这个限界，就是应该以这个普贤菩萨就是为榜样就普贤菩萨的这个所有的这些这个大愿，所有的这些行为呢，就是赖这个无菩提的。所以说，我们这个念普贤行愿平时每一个这个学习大乘佛法的人来讲，的确也是不可缺少的。我们那个圆海精神里面怎么讲的？跟的怎么说的？最后一个句子。普贤什么？算了，你们要再翻的话，那我也会翻。能背的话，那就是能背的。我藏文本跟得上不？跟得上不？跟得上不？是吧？
沿海精髓里面也有一个寄颂，就是意思是，就是更多上啊，是，连这个都不会背了。단계로 성공을 당들었어. 저를 끝나서 먹는 데 샤슈슈를 좀 섬다죠. 내려가. 어차피 제가 끝나서 자오로 하고 집진지에서 끝나서 먹는 데 샤슈슈를 좀 섬다. 네, 제가 근데 약증 빈비. 자오로 하고 집진 끝나서 먹는 데 샤슈슈를 좀 다르신 쇼. 应该这个，引用校正就是翻书，这是辩论场所里面最不好、最羞辱的一件事情啊。下面就是讲，好像这个是不是讲完了？基本上说那个，我们这个发愿呢，就是发愿按照这个普贤菩萨的这样的这个发愿就是很重要的，否则的话呢，那么就是像以前呢，有些人也有这样的说法，就是以前那个宋高僧传里面呢，就是一个叫做是，有一个和尚就后来就是叫监控还是空间，就成为一个非常好的这个修行人。我好像以前讲过，他以前是一个这个秀才，然后他有一个毛病是什么样呢？就是他特别喜欢这个游山玩水，然后只要这个身上有钱的时候，他会生病的，就是然后没有就钱马上花完了以后，有病也好了。但有一次呢，就是在好像杭州一个地方，他特别苦恼也特别饿的时候呢，就是出现一个印度的僧人，然后呢跟他就是说这个什么修财发誓还是什么说的，然后他说是我就你给我说发誓是不合理的，然后那个印度僧人呢说是你应该是前世是都讲法华经的一位法师，为什么现在不能说？他说我怎么想不起来呢？后来就是给他给一个这个水果就是水果，他吃了以后呢，就是他确实想起了他自己的这个前世是一个讲那个法华经的一个法师，然后呢就这个时候呢，就是同时就是他们有5个人，然后他就想起来以后，他特别伤心，就是当时我们5个朋友呢，就是五个这个好友呢，现在是变成什么样的？他一个一个的问，然后有一个呢，就是他就在佛像面前就是发了这种愿吧，他说我如果没有成就的话，那把我变成一个，意思就是说是像这个军官一样的，就是他就发了这样一个愿，以开玩笑的方式，结果那个呢，就是确实变成了一个这个军官，就是然后其他2、3个人呢，就其他地方这个在修行，然后只有印度僧人他呢，就是已经这个获得这个成就了，他很多这个经历呢，就是在那个时候都现前了，而且那个印度僧人呢，后来就是他在70多岁的时候呢，就开始这个给后人就是留下来的就是这个最后就是这个佛教这个灭佛的这个历史呢，都收集了，就是这是一个宋高僧传里面真实的事情。所以我在想，从这样的一个非常简单的这个对境呢，就是也就是说，佛像面前就是他当时也是发愿，我如果没有成就的话呢，让我变成一个什么这个军官，就是然后后来确实是变成这个军官，就是那么这个所以我们现在在这个实践当中呢，就是一定要要发一种这个善愿，就是千万不能就是发这个恶愿。三世诸佛都是以这样的这个发愿，就是清净发愿呢，就是才这个获得的，而不是呢就是无缘无故或者是没有做什么，不是这样的。我们在座人呢也是未来的佛，要未来的佛的，有些人呢就是确实下一辈子就变成真正的这个一些这个成就者就这样。有些人呢，虽然我们共同在一个场合当中这个学习，但是很有可能就是自己的愿力不足因此呢，就是经常的不能放逸，
有这个科判的话，那就是随三世诸佛而学，随这个未来过去现在的这个佛陀的一切行为而学。他们是什么样呢？他们经常是以真知真念来疏护自己的。佛陀在那个大宝积经里面也说了，说是过去无量佛，现在即未来。就过去无量佛，现在即未来，一切从三起，就是诸不方义就是诸不方义道，就未来过去的一切的这种佛陀的话，实际上他们都是善这个发愿就做发愿，就在行为上呢，就不方义，就是不放荡，就是这样而这个获得成就的。那么这是我刚才讲的那个第一个，就是随诸佛而这个修学。那么现在就是讲的第二个科判呢，就是随这个菩萨而这个修学之愿就是让这个分两个方面，就是一个是随普贤菩萨这个修学而发愿，还有一个是随文殊菩萨修学而发愿。那么今天就是讲第一个颂词，一切如来有长者，彼名号曰普贤尊。我今会向诸善根，愿诸之心，悉彼动悉同彼。就是说呢，就我们这个发愿呢，就是跟随这个普贤菩萨，就是跟随普贤菩萨。为什么这样呢？因为一切这个如来呢，就是有无数的这种菩萨，就是他们的这个佛子。但佛子当中的话呢，就是也有这个分次第的。我们这个一家人的孩子的话呢，就是也有这个大的这个小的，就是也有这个长者。那么诸佛菩萨当中的话呢，就是普贤菩萨是按照有些这个上师的这个讲解的话呢，他的这个不管是年龄也好，就是学处也好，还有就是这个智慧也好，慈悲也好，各方面呢，就是他可以称得上这个诸佛的这种长者就是长者。所以就是他呢，就是这个诸佛的这个长者。然后在十方这个世界当中呢，就是都这个传出普贤菩萨的这样的这个名号，不是一个两个人，我们极个别人就是光是汉地阿弥山附近的这个人呢，就是说是普贤菩萨，普贤菩萨，就其他人不知道，不是这样的。在十方的这个刹土当中呢，都是这个称赞，就是普贤，就是因为他的这个从这个初散、中散、末散，就是一切这个全部都是这个显妙的原因呢，就讲这个普贤菩萨就是。那么我们呢，就随着这个普贤菩萨，就是所有的这个三根的话呢，就是回向。回向怎么样呢？愿这个普贤菩萨的这个智慧原心呢，怎么样这个回向的话呢，我们也是怎么样回向。其实这个是下面也会说的。但是普贤菩萨呢，就是有不同的一种这个因缘。任何一个众生呢，有什么样的这个愿呢？就是依靠他的愿力和依靠他的名号呢，可以这个完成我们这个普贤行愿品呢，跟其他的回向文不相同。不相同的主要的原因，他在因地的时候发愿是什么呢？任何一个众生呢，就是念我的这个名号，并且呢，就是向这个发愿的话呢，我让这个就全主，就是我就成全，我呢就是让帮助，就是这种大愿呢，就是可以这个实现。好像在《楞严经》里面也是讲过，就是这个普贤菩萨对这个佛陀就是说过，就是如果在这个恒河沙数以外的，就是任何一个地方呢，如果有一个众生就是愿意就是行持这个菩萨这个心愿的话呢，那么就是我呢就是骑着这个路亚大象就是然后呢就是到哪里去就是开始对他进行这个摩地。如果有三根的话呢，就是对他就是亲自见面；如果没有这种三根，就是实在是业障深厚的话呢，那么就是默默的就是对他安慰对他这个摩地呢，对他就是精神加持呢，就是让他的所有的这些大愿呢，就是让这个实现。所以我们念普贤行愿品呢，跟那个其他的这种愿是完全不相同的，因为它有一个普贤菩萨的，就是比较特别的，就像我们现在的时间话来讲的话呢，就是有个特殊的这种关系就是依靠只要对这个普贤菩萨呢，就是我们这个结上这种善缘的话呢，我们的这个发愿呢，就是很容易这个实现就很。如果我们跟这种这个发愿，在发愿方面呢，我们求观音菩萨，求这个初盖藏菩萨，就是求其他的这个舍利子什么这个目犍连的话呢，就是没有那么这个殊胜快速没有那么呢就是就你想什么就马上这个能这个实现的。所以我以前也翻译过那个还没有这个校对完，就是这八大菩萨传就是八大菩萨传里面一看到那个普贤菩萨的这种发愿和普贤菩萨的这个功德的时候呢，很想这个发愿，就是发愿的时候一定要照那个普贤菩萨，就普贤菩萨是最权威的、最专业的，就是应该在发愿方面呢，我们就是千万要照这个普贤菩萨和文殊菩萨，就是为什么法王如意宝的就所有的这个发愿文
文的后面呢，就是都提及这个普贤行愿呐，就无论是在哪个地方，它只要最重要的这些发愿文当中也是，不仅仅是法王如意宝，以前的门峰仁波切、宗喀巴大师以及这个全智无辜光尊在，他们的很多的这种发愿文的后面呢，就是都要就是提到了这个普贤菩萨的原因就是这样的。所以呢，我们这个如果这个去过这个这个阿弥山的话，那就是阿弥山的这个中间就是有一个叫万年寺，就是万年寺的这个普贤菩萨的话，那就是也是特别就是灵的，在哪里就是发愿的话呢，那么就是一定会是所有的愿都会这个实现的，一定要愿这个弘法利生。然后再下来的话呢，就是报国寺，报国寺的后面就是有一个普贤宫，就是原来上师如意宝德寺去过，就是这个普贤菩萨的话呢，就是也是非常非常的这个有这个特殊的这个加持力，就是所以呢也会就是很多修行人呢就是提供一个非常殊胜的这个方便和缘起的。以后呢就是希望你们如果一想起了这个普贤菩萨的时候呢，应该到2个地方，如果还有各方面的因缘具足的话呢，到这个阿弥山的山顶上，就是有个这个普贤菩萨的这个像，在哪里就是发愿也是非常这个殊胜的。所以在这个阿弥山的话呢，就是最这个好的3个菩萨，就是一个是上面，就是中间，就是然后山下就是有3大菩萨呢，就是让这个圆满就是众生的所有的这个这种这个誓愿呐，就是以后有机会的时候，如果人民币这个足够的话呢，可以朝拜就是阿弥山。今天讲到这里。소놈 다이 탐 즈바니 톤니 벤잔 제장 지르가난 지라몽 주바 这本苍南卓巴卓